年龄大的70以上的比50的强，50的比30的强，身体是一辈儿不如一辈儿。你看你们这一代人，现在放下活不舒服，他们干惯了这一辈子，让他突然间不干活了，他不舒服。可是年轻人让他干活不舒服，你发现了吗？体能有问题。我是不讲这个，我讲什么呢？这小魏这件事儿，我们这个咳嗽这件事儿，现在又到了什么呢？到了天凉的时候，天气凉的，尤其秋分以后，真正的秋天，秋分以后开始的，大家发现了吗？一过了秋分，早晚就得添衣服了。你再这么撑着，它就凉了。然后呢，咳嗽这件事儿。不是说我们自己要咳嗽，而是肺在起作用。凡是现在见凉就咳嗽的，一定是有肺热。肺热，只有寒热交搏才咳嗽呢，叫肺热。怎么去做呢？凡是有咳嗽的，说现在傍晚早晨起来咔咔咳嗽一顿的，别着急，用咱们所说的那个大白萝卜烫天突穴，管事儿，买根白萝卜正常的，切成片切成丝儿，准备一只干锅，锅不放油不放盐，然后准备一只碗，一个蒸馒头的布，把这个布啊放在碗上，然后让咳嗽人躺着，这2个人操作，有一个人专门管烫，另一个人专门管炒，因为烫起来不能停。把萝卜切好，搁在锅里边啪啪炒，炒热了以后，不是炒熟了，注意炒热乎就行。炒热了以后，拿铲子铲着，放在那碗里边布上，赶紧把它兜起来。兜起来以后，下边是个平底儿，烫天突穴，让它这么躺着。然后呢，这边一凉，它会感觉到凉了。它烫着烫着，它不降温吗？稍微凉点了就不用了。然后另一个还炒着，第2个热包紧挨着，看这是热包，第2个这么换，就尽量的不拿开换，就是不受重复凉，明白这意思吧？就顶一个，再顶回去，就来回换。这个炒凉了的再倒到锅里边继续炒还行，要热劲儿。最后炒着炒烂了就不要了，再放点新萝卜丝儿。如果是严重的咳嗽，烫2个多小时，2、3个小时。一般的1多小时就管事儿，这儿只要把热气灌进去，这个凡是因为肺热受外凉导致的，能管事儿，明白这意思吧？这是寒热交搏加在这儿的，只要把表面的凉气拔出去就没事儿了。这是这个小孩也管事儿，小孩跑着回来咔咳嗽一顿，小孩也管事儿。还一个是什么呢？这个肺呀，有可能是一种被某种这个菌啊或东西侵扰，这是不用吃药怎么办呢？把那个清热解毒的药，青蒿啊、青蒿、连翘、这个金银花、大青叶之类的东西，干的干品剁碎，然后啊弄块地方放个石头，原先是放石头子儿，石头子儿上边扔柴火。把柴火点着了，把石头烧热了，最后把灰扫下去，赶紧拿扇子呼的，把那灰都给吹走。那柴火是用麦子，我们叫麦根儿，就是麦秆儿，叫花秸，压完了的，放在上面以后，那东西最后好清理，树叶子也行。烧完了，赶紧把它弄走。弄走以后，这上面是一层石头，这个石头上边，拿扇子挥干净了吧，把药撒在上面，热的石头。药见到热的石头会有气儿出来，这时候用什么呢？用一块大纸，有个大纸做这么一个大3角的，往下一铺上以后啊，就等于拿这个呀，把那个石头罩起来，然后用我们的鼻子这么着吸那药劲儿，能明白吧？也管事儿，就把那个这比喝管事儿，因为它直接这药气儿直接做到肺里边。然后它就这么吸，这是有关咳嗽的肺的。还有一个是什么呢？各位，你是什么呢？夜间咳嗽，要注意，只要是夜间咳嗽的，就是晚上咳嗽，尤其是深夜，
咳嗽咳醒了，这时候注意，不一定是肺的事儿。夜间咳嗽优先考虑心脏的事儿，优先考虑心脏，因为什么呢？这个人有个自保体系，当心脏受到威胁，劲头小的时候，我们大脑会告诉我们的肺使劲咳嗽惊动它，因为谁呢？肺和心脏是邻居，能明白吧？就好像这家有事儿了，叫邻居敲门去，常常敲门去，然后我们深呼吸，使劲咳嗽，咳嗽的时候能震动心脏。其实有的时候深夜咳嗽咳醒了，不一定是肺，而是心脏的事儿。所以不管是不是引起重视，咳嗽目前就这么2种，你先帮我试一试，好吧？好，快回吧。